阴刻也是阳刻，迄着爱看要表现的主题较适合倒一款，甲庙事也是蒙仔完全无关系。亲像义顺老师顶悬举例的大龙帮保安宫、艋舺龙山寺、鹿港天后宫、北港朝天宫、南昆新大天府。另外，亲像阮三峡祖师庙，这庙是有真侪壁倒雕刻的拍照手路，拢是阴刻的。建议毋通有庙事用阳雕，墓地用阴刻这种较无斗搭的讲法。咱上网查资料，上重要的是爱家己会晓去判断讲伊讲的敢有正确，因为有真侪网络资讯拢是家己想家己对，做学问定着爱会晓明辨，才是好步。好，以上提供予大家做参考。